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8月31日，欢迎收看第二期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 为了让油管的算法可以更好的推荐我们的节目，请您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看看本期的第一条新闻。中共自然资源部于本周发布了2023年版中国标准地图，纳入台湾南中国海诸岛以及印中边界上存有争议的阿鲁纳查省和阿克塞钦地区，立刻引发了一场国际风波。目前包括印度、马来西亚、菲律宾、越南、印度尼西亚以及在台湾的中华民国纷纷公开抗议，痛批北京此举。值得注意的是，向来与北京友好的俄罗斯也有部分地区被划入这份地图。分析指出，这凸显习近平当局的扩张野心。不过由于俄乌战争还在打，普京暂时不会大动作回应，但这笔账早晚是要算的。法广的评论指出，这张标注着一点都不能错的新地图一经发表，立即引来抗议。先有印度外交部29日提出强力抗议，认为中共的主权声索毫无依据。马来西亚外交部30日发表公报，拒绝承认中共在南海水域的主权声索。菲律宾31日也发表声明，强调2016年国际仲裁法庭针对菲律宾提起仲裁诉讼作出裁决，已经宣告中共所依据的所谓南海九段线划界的领土主张无效。越南外交部31日痛批中共基于九段线的相关主权与海洋主张毫无价值，并坚决反对北京基于九段线在南海所做的一切主张。印尼外长特雷诺马苏迪31日晚强调，任何领土划线主张都必须符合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台湾外交部发言人也表示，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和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针对这场国际风波，8月30日早些时候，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称，希望有关各方能够保持客观冷静，不要过度解读这一问题。值得关注的是，中共当局这次得罪的不仅仅是一众南中国海邻居。据美国新闻周刊30日报道，北京发布的新版地图显示，位于黑龙江与乌苏里江交汇处的黑匣子岛属于中国。黑匣子岛全岛面积约335平方公里。据俄媒报道，该岛主权争议始于1960年代，直到2008年中俄双方签署协定，将岛屿西部土地划归北京，然后在新版地图中，北京却将黑匣子岛全部纳入了领土。美国康奈尔大学历史学副教授席尔比分析指出，新地图并未完全违反2008年的协议，却是对俄罗斯的一点挑衅，不算太大，但足以造成不悦，就像偷走别人盘子上的一块食物一样。不过眼下由于俄罗斯在经济上对华日益依赖，因此普京就算不满也无法大声抱怨。美国乔治梅森大学教授卡兹指出，俄罗斯肯定密切注意着中共官方地图，尽管不会像南中国海多国一样公开抗议，不过这也预示俄中关系可能变得紧张。法广的评论援引伦敦国王学院老挝中国研究所的学者狄龙指出，中俄之间的关系正处于刀刃上，正在进行俄乌战可能让普京的目光远离了俄中长达4200公里的边境，但习近平实现伟大复兴的野心正一步步在俄罗斯土地上扎根。如果俄罗斯在乌克兰战争中失利，中共可能会毫不犹豫地取消以前达成的领土主张，这将埋下祸根。评论最后写道，事实上令人颇有些费解的是，习近平当局近期内政外交均出现困难重重，为什么要如此刺激与周边邻国已有的纠纷呢？根据8月31日多渠道传出的消息，中共领导人习近平不打算出席9月印度举行的 G20 国家领导人峰会。此刻中国新版地图导致中印关系进一步恶化。据路透社31日引述印度和北京的知情人透露，习近平可能缺席下周在印度举行的20国集团领导人峰会。两名印度官员，一名驻华外交官和一名20国成员国政府工作的官员都表示，预计中共总理李强将代表习近平出席9月9日
日至十日在新德里举行的会议。据法新社三十一日引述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欧洲官员表示，根据最新得到的消息，习近平无意前往，将由总理代替。上周在南非，习近平与莫迪举行了罕见的面对面会谈，但两国之间的关系依然紧张。报道还说，欧洲官员原本希望利用印度 G20 峰会这一机会，试图让印中两个大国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问题上对莫斯科采取强硬态度。海外时评人士邓玉文写道，印度主办的 G20 峰会，中共改由李强参加，习近平这事是要跟普京保持同调，还是不给莫迪面子，或者他认为中国国内会出什么大事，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习放弃了参加呢？德国各大城市最近相继终止与中国的合作，搁置缔结姐妹城市的计划，反映德国社会对华观感转变，双边关系有降温趋势。中央社报道，北京当局对出兵乌克兰的俄罗斯态度模棱两可，虽然宣称中立，但事实上扩大与俄罗斯的来往，让欧洲国家越来越失望。去年底自封为中国城的杜伊斯堡首先叫停与中国的合作，不再与华为推动智慧城市计划，理由是北京与莫斯科关系友好。今年五月，德国中部以光学研究著称的城市耶纳也决定暂时搁置与广州缔结友好城市的计划。幕后推手市长尼采公开表示，有必要观察北京是否调整对台湾和乌克兰问题的态度。同时，位于波罗的海的基尔是德国海军基地和潜艇制造大本营，青岛主动提议与基尔缔结友好城市。基尔市议会原本在今年三月已批准，不过在学界和政界表达疑虑后，上月也决定搁置与青岛结为姐妹市的计划。基尔大学安全政策研究所所长克劳瑟警告，中共有假借友好城市和学术交流名义窃取机密的传统，目标是接触更多的学者，推动帆船交流只是借口。另一大城市杜塞尔多夫是德国重要的华人聚集区，该市日前宣布原定九月举行的中国节因场地不理想和形式有必要检讨而停办，不过强调与当前紧张的德中关系无关。由于中俄结盟，再加上北京当局一再威胁要攻打台湾，近来德国社会对华的观感有很大的转变，德中关系明显降温。英国《每日邮报》三十一日报道，前往中国访问的外相科维利团队在回国后，第一时间将随行携带的笔记型电脑进行彻底清理，行前配发的一次性手机也将销毁，借以避免中共间谍风险。报道指出，科维利八月三十日抵达北京访问，这是继2018年时任外相韩特后，相隔五年再度有英国外交大臣访华。科维利和其他官员在行前还特别安排安全讲习，被特意提醒提防迷人的女性，称他们可能采取盗窃和勒索等间谍手段。代表团成员被要求不得携带私人笔记型电脑和手机，将由英国政府统一提供配发使用。报道称，英国国家网络安全中心在代表团回国后，第一时间将配发的笔电、手机收回，在完成必要资料扫读下载后，笔电硬碟将被拆下清理，一次性手机将被销毁。中共驻英国使馆发言人稍早前就因媒体炒作中国美女间谍一事回应，称所谓中共间谍案件完全是捕风捉影，恶意诽谤。新冠病毒溯源关键人物武汉研究所研究员石正丽，经中国科学院党组审定，确认上榜2023年科学院院士增选有效候选人。专家指出，在病毒溯源未厘清前，中共当局急着提名石正丽感觉奇怪，面对外界各种问题和质疑，石正丽却没有勇气说出真相。据多家媒体31日报道，中国科学院院士本年度增选推荐工作已结束，最终确认候选人583人，58岁的武汉病毒研究所研究员石正丽入选，消息随后引发热议。疫情爆发近四年，在全球造成死亡无数，舆论嘲讽，这是习近平当局给予他的特殊荣誉，以嘉奖其为保障中共特色全球化供应链做出的卓越贡献。自由亚洲报道，一直进行蝙蝠冠状病毒及其跨种感染研究的石正丽被认为是新冠病毒溯源的关键人物，他一直坚称自己无辜。日本京冈大学教授杨海英认为，石正丽成中科院院士候选人，是中共让他在新冠溯源问题上继续为中共洗地，而非秉持一个科学家的良知。
杨海英同时呼吁国际社会不要淡忘溯源，而是继续对北京进行新冠疫情追责。法国时评人独立导演王龙蒙指出，中共将科学研究政治化，而石正丽这样的科学家正在帮助中共制造挟持世界的武器。因此，国际社会在跨国科学技术的合作中应加入对专制国家的风险评估。德国知名的物理学家维森丹格曾发表论文，通过跨学科的研究方法，新冠病毒 99.9% 来自实验室。华尔街日报披露，在疫情爆发的几个月前，曾有三名武汉病毒研究所人员秘密就医。美参议院共和党人今年4月发表报告，指出新冠病毒可能源于两次中国实验室泄露事件。石正丽本身的公开论文也显示，早在2015年，他就将 SARS 病毒和蝙蝠病毒结合，制造出能有效感染人体呼吸道的新型冠状病毒。中国双一流名校中南财经政法大学近日公告，外国语学院教师祝京自今年4月未经校方批准擅自离境，长期不在岗位，无法取得联系，予以解聘。消息一出，日前成为微博热搜的话题，网友热议他是润了还是间谍，还有人质疑祝京被诈骗到缅甸或是被境外势力策反了。中央社报道，位于湖北的中南财大全中国排名51，财经学院排名前5，祝京是俄语博士，又是名校专职教师，为何未经申请出境又长时间失联遭解聘，在社群上引发网友的热议，警方目前已介入调查。陆美援引之前是表示，中南财大已报警，暂未查到驻京出国记录，但有到香港的记录。驻京失联后，校方通过多种途径联系未果，其离境原因尚不明朗。该之前是说，虽然没有查到驻京出国的记录，但他到底有没有从香港离开还未知。至于驻京与其领导有没有矛盾，学校方面至今仍未回复。在微博相关新闻讨论中，许多网友认为驻京润出中国了，有人意有所指称国安局有事做了，都引发热烈的讨论。中国大学严格管制教职工出国，若因私人因素出国必须事先申请获得审批，更有不少学校传出收走教职工的护照，以防他们不告而别。若向股神巴菲特问起投资建议，人们可能以为他最自豪的是长期持有可口可乐和美国运通的股票，但对刚满93岁的巴菲特来说，这些波克夏公司的持股其实比不上多年来的各项个人投资，例如他在奥马哈的自家房屋。据报道，巴菲特和前妻打从1958年就住在那儿，当时以$31,500买进，约合今日的$336,700。然而如今这栋房子的市值超过了$1,400,000，投资报酬率高达约4.3%，很符合巴菲特的风格。巴菲特常说，以报酬率来看，这间五房的屋子只落后两只结婚戒。巴菲特说，我花了$3.15万买下这间房，我和家人有了52年的美好回忆，未来也将创造更多很棒的回忆。尽管巴菲特是全球最富裕的人士之一，但他的生活却不如其他亿万富翁铺张。关于他爱吃麦当劳早餐和喝可乐的新闻，已经早已在各大财经媒体被报道。华尔街日报也报道，巴菲特为自定车牌选择的文字为节俭。巴菲特在奥马哈的自宅临近波克夏办公室，是他最知名的节俭象征之一，也是他目前个人资产中唯一的房产。好了，以上是本期望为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留言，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